只有一个梦想，就是成为一个 superstar。他参加这个甄选会，也是想当明星的呗。过去的事就让它过去吧。我们俩真的是完了。爱你在心，一口难开。下次看到蟑螂的时候嘛，可别只往后脏你哦。不要再打了好吗？我是说要把你们解散。我要你们看我们厉害，上！就要上场。